NTV7 亲子旅游节目带爸妈去旅行，不知不觉就要播到第九集。明天晚上播出的最新一集节目，艺人王淑君会带着妈妈一起踏上游轮之旅，感受从香港到南沙再到日本的辽阔海景，充实两母女的美好时光。小时候老妈子总会抽出时间带我去旅游，长大后我希望可以和老妈子一起创造属于我们之间的美好经历。这一次我想走一趟奇特的旅程，希望有机会带着老妈子搭上时光机，再度回到那些无忧无虑躺在老妈子怀里撒娇的时光。老妈子想要知道王家两母女怎么度过这一趟的游轮之旅，明天七月一号星期五晚上9:30，记得锁定 NTV7。这是我最美丽的风景。